嘿，吃不胖的小姨妈来喽，想我了吗？今天刚刚跟我老公逛街回来，然后我在楼下小卖部竟然发现了这个，哇，据说能敲出来巨资呢。我们一起来祈祷敲一下了，我可是斥资500大洋买的呢，但回来的路上被我老公给抠坏了一个，这个就说明是我的没有了，是吧？那我们就开始吧，看看手气怎么样。从这个开始，我们尝一口啊。真的哎，哇，它还挺好吃。这是什么甜？我怎么不认识的？你没认识吗？是咱中国的吗？不是假的呀。先放一边，我们看下一个。这个，哇，刚好今天是小年，祝大家小年快乐，红包多多。我家的狗都激动了，没有，空的。我们来下一个，一定是拿着钱才能咬到钱，好紧张。咬哪个？这个，大家有没有？对了，哇，这是什么？我认识它，这好像是泰国的，这是泰铢吧？1000是多少？我靠！我赚了吗？哇，我要发了吗？再来一个，这个，好不啦？这个，嘿，看看这个，猜猜这个里面有没有？哦，真有！哇，发了，10块，加上我的泰铢1000。10块人民币，你们记得告诉我1000等于多少人民币啊？我们再来一个，来吧，这个吧，我觉得旁边这个可能几率大一点。哇哦，猜猜有没有？快给我加油！赚了！我的天哪，不行，我就去楼下买这个吧。不对，我现在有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我花了500大洋买的，那剩下的里面你们说有没有大钞？我好像没有敲到大的呢嘛。关注我，下个视频我们继续。